今天是非常关键的复活赛。我现在最关心的呀，就是杨善学老师的弟子。其他四位导师的高徒都已经进入决赛了，现在就剩我一个人徒弟还没有进入。究竟他的能不能复活呢？心里也非常紧张。三位评委究竟会支持哪位选手？到底选谁？非让我选一个，真难为人了。复活赛你肯定是观众支持的选手，这几个选手都是强中之强，所以我们很纠结，很紧张。大家都很优秀，他的功夫很好，唱得非常朴实，扮相非常好，很有功底，很朴实。因为我毕竟手里只有一票，到底把这一票选给谁？我选的是他。我先选他吧，这个我不能说。哪一位选手又能够复活成功呢？现在心情特别紧张，比第一次还要紧张，因为这是最后的一次机会了。激动，挺紧张，感觉挺紧的，确实很激动也很紧张，压力挺大的。他们今天晚上是不是能够把平常在舞台上那种放松那种投入能有最佳的状态展示给观众？今天晚上我一定好好表现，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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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复活。让我们共同期待。节目马上开始，大家晚上好。有请评委范军，有请评委刘桂娟，有请评委孙涛。大家好，现场离别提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谢谢朋友们，您现在收看的是由福森医药业冠名播出的余元春名师高徒的第六场复活赛。哎，这个第六场复活赛，我相信可能不管是现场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评审，甚至包括我们两位主持人，今天的这个心情啊都非常与众不同，因为很复杂这个心情。今天一进现场啊，感受到这份热烈的氛围中有一份浓浓的火药味儿啊。是没错，因为每一位高徒其实都较着劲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哈，之前我们一共有五位高徒成功的进入总决赛，那么其他被淘汰的这些选手怎么办呢？我们根据网络上的评分，根据高低顺序，我们选出了五位再一次登上我们名师高徒的复活现场，来争夺今天晚上唯一的这一张进入决赛的通行证。来认识一下我们今晚热情的观众，当然也是我们今晚复活赛每一位神圣的观众评审。没错，来到我们今天现场的有济源市万阳集团万泰复合肥的朋友们，清真食品领军品牌河南天方食品集团的朋友们，河南省全顺同业全国各地的消费者朋友们，鲜香味浓更持久大桥基金的朋友们。好了，那么认识完观众之后，我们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在开始之前，我们建议现场所有的观众朋友们用我们戏曲独特的掌声跟叫好声，为我们今天所有的参赛高徒呐喊助威，一二三，加油。好吧，那么今天我们比赛马上开始，首先出场的第一位是贾文龙老师的高徒郭辉。来，好，谁呀谁呀？第一名郭辉。哦，好。展玉石，我的学生郭辉在第五场战事中虽然没有能拿到第一，但是我认为我这个学生他确实发挥得不错。还是有点紧张，再说还有是腿上的伤还没有往前好，这也存在一些不足，比如说他的唱腔和动作，尤其是任务情绪还不那么到位。给自己打个分吧，能打七十分。听着在这儿，我感谢网友和老师能再一次给我这次机会，让我重新站在李彦成的舞台上。在前两期战事中，虽然我的两个学生已经胜出，但是呢，在下一期复活赛中，我还寄希望我的学生郭辉拿出他最佳水平，取得最好的成绩。第一班
是比较滑的，圆圈底啊，在圆圈底的情况下要保证质量，首先心不要慌啊，加油啊！嗯。就先来了一个360度肘棒子。他今天表现怎么样？今天我认为表现得很好，比第五场要表现得出色。你一说第五场，我和那个程程我们就乐了啊。我们就想起什么来着，程程？对，这个第五场的时候啊，我就想起我始终跟他现在这个扮相联系不上。第五场我还记得在这舞台上教我们这大弦戏的三不靠。来，你看刚才那山猛，咱看到阿姨是这样的，他当年那个第五场他山猛是这样的。啊，哎，你穿着这身行动，你给我们拉一个这三不靠，我们看看。三不罩来。啊，三不罩，我们看看。哎，你知道吗？郭辉啊，好多那个朋友在看着上一期节目之后都给我说，哎呀，我们特别喜欢那个小伙子。对。通过他那种特别活泼的表达哈，让我们第一次领略到什么叫大弦戏。哎，但是上次你知道吗？咱们只是看了大弦戏的这个身段。哎。但是大弦戏的唱腔，我们其实因为时间关系一直都没有领略到啊。参加复活赛。你给我们亮一嗓子，这个大弦戏最有特色的声腔。哎，对，那我们也让我们感受一下，好不好？呀，雄浩瀚，那杀关斩。不是我挑事儿，豫剧是您教的他。要么在这台上作为师傅学个大弦戏，大家说怎么样？
记这种发音，我不骗你，我觉得太难掌握了。您是豫剧表演艺术家，我们特别想听听豫剧表演艺术家在这舞台上唱着大弦戏什么感觉。您也学学行吗？贾老师，你先来两句。太坏了，贾老师啊！词儿是什么词儿啊？英雄好汉能杀惯战。就到这儿。呀！雄好汉，雄好汉！哎呦，贾老师，您这一唱改变我对您的印象。怎么呢？我平常觉得程程挺婉约的，您这特阳刚。我告诉你，这算是句话的驸马爷。行啊，贾老师来，贾老师来一下。这个字得连着唱，他要分开唱哈。呀！第二句是那雄好汉了，雄好汉呐！我跟你说，贾老师唱小声的嗓子漂亮，没想到唱花脸嗓子依旧漂亮。我跟你说，你说啊，小哥，我从小的时候。开门前就是学的这个威风凛凛出府门。哎呦，唱的王强。对呀、啊，你大坏蛋。你看贾老师，贾老师，我以为你只能演正面人物。我跟你说，说明贾老师，别看外表一表人才，其实内心深处有一个坏蛋的心。我觉得让范军老师跟孙涛老师也学学那大侠戏哈。上一次两位老师学的是那个三不照，那个是吧？这回学学唱腔。不好学是吧？太不好学。来，范军哥，你准备让今天晚上人嗓子都横了是吧？来，这真不好唱，我觉得有点像吼秦腔那样是吧？呀，雄好汉！啊，范军挺厉害，短短的一句话里边还有变调的。哎呦，贾老师真了不得，您这个还能够这个变换位置发声，您有一个上天给的无与伦比的一个声音，在学生期间呢，他们学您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您学生好在他文武都行，他上来前来了一个360的课子，就吓我们三个一跳，就是他是个唱功的，但是他还能够这种硬的台功的东西能使在台上，包括他的软台甩发等等这些东西，加上他的唱，他今天也是把自己，咱们复活赛嘛，把自己最拿手的也亮出来了。就刚才你这一摔啊，其实我心里边就是很难受，因为他有伤，你下来的时候往下迈的一个台阶的时候，我能感觉到你的左腿还没有好，应该要好好的爱护好自己的身体。你不是在于这一次比赛的成与败，你的艺术道路才刚刚开始，不要落下一些伤，以后会对你的发展不好，好不好？好，谢谢孙涛老师。非一日之寒呐，身上这个功啊练得特别的刻苦。那行，来稍微休息一下好吧，来谢谢啊。好，可以，比武戏那个发挥要好。这个国徽，他演古装戏是他的最擅长。好了，那么第二位出场的是豫剧名家汪全真老师的弟子何艳芳。来，这个何艳芳上一期啊，这个参赛的部分整体来说表现的还是不错的，发挥是要我看比较正常的。但对于他来说呢，他觉得好像是不尽人意，尤其是这个参赛完以后，下来以后看见师傅，第一句话就是师傅，我没有拿到名次，给师傅丢脸了。师傅说没事，你表现得很好，但是我心里还是觉着对不起师傅。有口难言。艳芳这一次参加复活赛的状态非常好。按他的话说，名次已经不重要了，最关键的是他想借助这一次的平台，把自己的这个新的唱段再一次的能够呈现给亿万观众，让广大观众朋友们进一步的了解他。师傅相信你，爆发力，爆发力，
快说一遍啊，爆发力，放开啊，放大。稍微唱一点到位了，没错。王老师，其实艳芳要说也是一个舞台经验很丰富的演员了，有十几年的艺龄了吧？对对，我们的艳芳啊，不仅是戏唱得好，她的歌唱得也不错。哟，唱谁的歌唱得不错啊？哦，唱歌啊，应该是邓丽君的吧？哎，邓丽君的歌啊。说到这个邓丽君的歌，我还真的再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在我们的各位评审当中，有一位评审唱邓丽君的歌也唱得非常好，而且。他还跟邓丽君当年有过一面之缘，桂娟应该会唱邓丽君的歌。他跟邓丽君唱的歌，桂娟好像还出过盒带。桂娟姐，来吧，就是确实是缘分。我是87年去香港访问，也是我第一次出镜，在香港跟邓丽君有一面之缘。因为那时她是天皇巨星嘛，大家非常崇拜她，她为人和善，她的歌几乎大江南北都会唱。啊，包括孙涛，像范军，谁不会唱几句邓丽君的歌啊？那唱好不敢说，就是都会。怎么样，咱们是掌声欢迎今天桂娟评委和我们的艳芳姐一块唱一段呢？一块唱一下好不好？我第一次见到穿成这样唱邓丽君的歌，你知道吗？哎，来听听你的评委的点评吧。我觉得你这一次的表现啊，比你上一次好。谢谢。啊，非常非常好。你知道它最大的好处是什么？吐字清晰，真的，你每一个字唱的都特别的清楚，字字入耳，情真意切，唱的
这个演员在舞台上不吐字儿，就给用刀锯的脖子凉了。你唱的轻是不用看字幕，清清楚楚，一笑送到耳朵眼里。其实我和范老师同时跟那个常老师跟我们上课的时候，要求都是这样：全真，你听听一下角儿唱的，角儿那字儿秃了，像探出来一样。那唱一段，你唱一句，我听听范成哥。唱一段好不好？唱一句，角儿啊，唱派的，来唱一个唱派的啊，唱两句吧，啊，好吧，哎。秋风送霜啊，那个丰收忙啊，秋风送霜丰收忙，俺队里俺队里把那个小食堂拿呀，食堂虽小多花样啊，好吃不贵省时光，素三子拧麻汤，清油炸的焦油黄，水煎包子羊肉馅，小没有都是里外张，你要是趁热咬一口，包管你，管你顺嘴溜溜香啊！完全不用打字幕，声声入耳，对，非常清楚，非常清楚哈、啊，这就嘴里的功夫，这就是哎。好，谢谢范军老师，来，桂娟姐。因为我们戏曲学的就是高台教化、伦理纲常，在这些理念里面呢，我们学生知道了怎么来为人处事，师傅知道怎么来带学生。今天您的学生完成得非常棒，今天你绝对没有给老师丢分，是给老师加分的。王老师，您为这样的一个学生，您要感到骄傲啊，王老师。骄傲，我骄傲，我骄傲，我骄傲。好，来，谢谢两位，谢谢。谢谢，不错不错，可以吧？我看演房这个古装戏比他现代戏，对，最起码要搞那个装型。欢迎朋友们回到由福森药业冠名播出的《梨园春名师高徒》的第六场复活赛，我们的节目也得到了金星新一代和小刀电动车的大力支持。下一位出场的这位名师的高徒又会带给我们怎样的感受呢？哎呀，这一位名师其实今天是压力最大的一位哦。他就是我们的戏曲名家杨帅学老师的弟子刘江伟。亮亮亮，手挺亮是吧？你亮，哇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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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祝您成功啊！好，好，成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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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这个徒弟刘建威在网上点击率还是比较高的，呼声也比较高，所以说这个复活赛上我就安排了我这个弟子刘建威参加。其实上一次我发挥的我感觉是不错了，在现场啊，观众给我打的分是最高的，只要得到观众朋友的认可，我都心满意足了。请我从头到尾，我把真情来对你。比方他的唱腔啊，他对人物的理解，他的表情啊，表演呐、啊，都是不错的。特别是他的嗓音条件非常好，但是也有不足的地方。比方说他的扮相稍微欠那么一点。我相信刘建威在复活赛当中，他的扮相一定会有很大的改进。在家的时间里，更多朋友都跟我说，我的声音呢。赛过阿宝，今天呢就看我的表现吧。我相信我这个徒弟刘建威在复活赛当中一定能够取得最好的成绩，加油。压力山大呀。唱啥了？李活的再婚啊、哦！七七我啊啊啊！是啊啊啊啊啊！有改变，有改变了。上一次说妆太浓，对，画了个假包牙，连活字也没画，不化妆了。心里我是断断绝。今儿放羊水去，大妹子你坐在那堆上啊，听我妹妹的话。那一年做生意，我打那王庄啊过，千古名路过了那个老南坡，我翘起个胆子往前的走，
见前边有个东西树上打转，我急忙上前仔细观看，哎呀呀，吓死我！原来是一个姑娘披头散发，树上的滴溜转，吓得这李火亮我扭头就跑。猛听着那哼亮一声，看样子还活着，我战战兢兢把他来救。开眼来埋怨我不该把他来救唤，俺爱人正在把话来讲，忽听得那后边的他咋咋呼呼乱吆喝，原来是他打败歹人把他来跟。这闺女一见浑身直哆哆，我找她去城赶快走，我在后边给挣脱，大白伸手把她抓，就路边的四下坡，我一手他人多，俩人架着我胳膊把我全家打山坡。他的嗓子还是不错的，嗓子不错，对，嗓子不错。从此后腿摔血嘴刮火，行动说过我不利索，一单二五三口拖，一家的拖子了四十多，人人牵着人人说，都说活的活活活，怎知道活的天天苦主多，苦主多我只是说，只是说来谁信我。这个演员是有舞台经验的演员，就是不怕他不过，就怕他过。没谁信我呀。啊，怎么了？这已经是第六场了啊！我们从来没有见过杨帅雪老师像今天这样西装革履，哎呦，打扮得这么正。哎，你不提醒我，我还都没发现。今天我们是由北而来啊！刚才拉线呢是我的弟子董元博，哎，弟子拉线啊，弟子来唱。那您这扮成这样，在旁边是老师配主。其实这个姜伟是很优秀的，怎么了？我记得在上一场比赛中，他就是第二名，嗯，和第一名差一点点。我这个徒弟，不但曲剧唱得好，豫剧唱得也很好，哦，真的，特别是歌曲唱得也很好，这个牛派呀、唐派呀，还有阿宝的唱腔啊。这样吧，不是会唱豫剧是吧？啊，对呀，豫剧，豫剧唱完了以后唱歌曲，歌曲唱完了以后还可以演小品。好家伙，今天豁出去了。那个杨老师，您说豫剧他会唱什么来着？会唱牛派。稍等，唱什么派？牛派。完了，撞枪口上了啊！撞你，我跟你说，你不要乱叫，我跟你讲。撞枪口了，这在座的范军老师，那学牛派学的一绝，是不是范老师？牛派这个，首先你得位置找准，啊，空调得打开。我说帅雪啊，这是咱的徒弟娃啊，徒弟娃虽然很年轻啊，但是时间不长，弄人不让啊，可以吧？怎么样，孩子乖，你会学我吗？会啊，真会假会啊？我真会啊，真会！你给我唱一段呗，唱一段就唱一段吧。来，我给孩子乖拉拉票，观众朋友们鼓鼓掌，打打气儿，咱给大家弄两句，中不中啊？弄两句，弄两句。锣鼓喧天，好吧，哎，不能，我喊的真响，七八拉到万恨。这个青纱叫啊，青纱叫做的我这七品官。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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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唱两句就行了。哎呦，可以啊，这个怎么样？范军啊，你说他学的怎么样？卓涵再有三年都撵上我了。行，这得到肯定了哈。还会什么？鼓励鼓励啊！还会什么？还会唱歌是吧？来吧，咱这个低调，咱不唱，唱高调，好不好？高调，阿宝，阿宝，阿宝，来来来，范老师，我磕头来，我给你起头啊！你起头啊！哎呀，刚跟牛老师那跳不出来。傻大大的那个开花哟，走，吓你个人呀！马主席他领导和咱们大小山，高音啊！别慌，别慌，马主席他领导咱。
准备好了吗？走，再来，好，走，掌声。大江山，哇，哦，这好厉害啊！太棒，太棒，好厉害，好厉害。哎呦，太给力！哎，今天我觉得这场节目好过瘾，你知道吗？除了戏之外，还有很大其他的一这一门的呀。全面展示了一下我们这个刘江伟的才华。是。你说还会什么来着？你唱。还会小品呢？还会小品呢？还会小品呢？那再演一段吧。王富才，你给我站住！我今天站的就是他，今天你对王富才，我今天呐，我就对你。王富才，你给我站住！王庄高，哎，你干啥？那你我说你是干啥？我是找人呐。哎，那我是把人找了，我是。啊，你找谁？你找谁？那我找谁呀？你知道？那我找谁呀？那你也清楚啊。我不找了。我就找你呢，我就是找你。哎，王庄高，哎，你说吧，找我干啥？那你找他是干啥？那我找他。谈恋爱。那我找你。那也是这事儿。王抓狗，哎，就你这造型 啊，我看见呐，我都讨厌，我都讨厌，我讨厌讨厌讨厌。我喜欢，我喜欢，我喜欢喜欢，我喜欢。王抓狗，哎，这世界上咋会有你这种沉默头的？俺八辈儿。俺九辈儿，我都不相信我跟动不了你。今儿你不愿意，我就偷跟着你，在这我就跟着你，我就偷跟着你，我就跟着你，我就跟着你。我们请三位评委来给我们点评一下。好好好，范军，要学老师那个肾，把老师的肾用到你身上，你是个非常有前途的人才，非常好。你身上已经出味了，但这个味还不够，还差那么一牛牛。一牛牛，还不是一点点，还牛牛。时间还长，慢慢来。今天晚上你表现很好，没有辜负老师的众望。我们也看到你很多精彩，多才多艺，人才难得。好，来，来，小姐。我从来没见到杨老师这么帅过，因为确实这几期比赛之后，杨老师压力真是压力山大。他也紧张。杨老师，刚才我化妆是一直看他来回换领带。您这领带的颜色您挑了又挑，最后选了这么一个非常肉头的颜色，哎，很温柔的，就是他真是从心里着急。今天您的学生表现得真不错，他口齿清楚，表演不过火，声音非常非常的好。今天他化妆也比上一场漂亮很多，这也借鉴了我们给他提的一些意见。因为上一场他以微弱的这么一点差距惜败，很可惜。今天也是势在必得的勇气来的，老师也是全梁上霸。您看看这乐队也是好，六场通透，所有的都带来了。我感觉上今天您的分数应该是不低的。你的模仿能力看得出来很强，一个好的演员模仿能力是基础，有一个好的模仿能力，同时你又有好的条件，你的声音很好，啊，你又这个形象也很独特，啊，你看，其实他年龄很小，在台底下，但是扮上以后显得跟杨老师年龄差不太多，是吧？很好。哥，你看看杨帅学今天的脸上的表情，看出来了吗？志在必得的感觉。刚才那个范军评委提到一点，说表现很好，但是呢，还觉得他在表演上差那么一宁宁，就是那个普通话一点点，这点点怎么办呢？程程，我太明白他的意思了。我跟你说，你看我是不是说到你心缝里面去了？咱们下面坐着这么好的喜剧演员，我们用这里的掌声欢迎杨老师来演。不是，我的意思是不是下面坐着这么好的喜剧演员，让我们这么好的一位喜剧演员上台给我们做个示范性表演，好不好？我想一定会让我们这种弟子受益匪浅。就是说，也许可能您演的并不是原版，但是我们相信您一定有您更独到的处理，让我们大家耳目一新。观众朋友们说是不是啊？魏娟姐，哎，尤其演小品，在咱们这舞台上，跟孙涛老师铁搭的，他们俩你看演了多少小品，都是谈恋爱的小品，对不对？所以再练一会儿。对。你别跟着我，不是怎么的？你别粘着我。我就粘着你。烦人。其实我很可爱。
哎呀，讨厌！谢谢。我不走了。我也不走了。我累了。我也累了。我坐会儿。我也坐会儿。我站会儿。我也站会儿。哎呀，你跟着我干嘛呀？你说我跟着你干啥呀？我找人。我也找人。你找谁？你找谁？我找谁？我找谁你最清楚。我找谁你也清楚，我就找你。你找我干什么呀？谈恋爱。我跟你说明白了，我不爱你。我不管，我跟你说明白，我爱你。讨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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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喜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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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哪，我怎么这么倒霉呢？天哪，我怎么这么幸福嘞？天哪，烦死我了。天哪，别走啊。田老师，成败在此一举了，我觉得这场复活赛压力你应该是最大的。对，因为前面这个五位导师他们的弟子们都已经获胜了嘛，这个今天如果我这个徒弟要是再获胜不了，都全军覆没了。按刚才的发挥啊，按观众的呼声和专家给的评论，我感觉今天应该是没问题的。好。哎呀，你都逗着来了，今天都是你来了，天理命。今天发挥的不错，发挥的不错。今天，哎呦，十八般武艺全用上了，当之无愧。接下来出场的是豫剧名家李树建老师的高徒赵东东。赵东东是我五十多个学生中间呀、比较小的一名徒弟，他的表演和演唱比较到位，比较生活。他的不足啊，就是没有舞台经验，他是一名学生。上次比赛呢，我感觉这评委老师一直对我评价的非常高，下来的时候这李老师还说我唱的主要是我情能打动人。劈开肉绽。这次他参加了复活赛，我这个还是有信心，因为他的嗓音条件，观众还是比较认可的。但是贵在参与，只要他能参加这次大赛，他都可以得到一次锻炼的机会。天哪！你不要紧张，真情实感去唱，去打动观众，观众都会支持你。别紧张啊！今天扮上了彩唱，好，请长记报，这二拜铜钱，上你弄彩。卖乖母去吧！啊，老婆子啊！啊！还给他粘了个双眼皮儿呢，你看见没有？老婆子捧住谢飞，嘿，见。张元秀，只觉得塌了天哪、塌了天哪、哎
穿服装还是很少，没有舞台演出经验。对对对，这包子还在你的身上暖，你为谁流水洗汗？你为谁流水洗汗呐？水洗汗呐？李树建老师的私房香，哎呦！李树建老师上台平常穿的就是这身旗袍。天哪，这说明这个师傅很爱徒弟，才要把私房香一般给徒弟啊！啊，赵东东呢，他有一个理想啊，就是要想考上咱们中国戏曲学院。希望你能实现这个梦想。现在呢，赵东东是在二团实习，这个孩子很刻苦，但是这段戏呢，就说这个。感情基本到位，但是你这个爆发力还不到。赵老师，我唱两句啊，我给大家唱两句《老婆子装束》。哎呦，太好了，听着李老师唱了。听他唱完哪一句，我就吧。你想听听这个？我的老本儿啊，老本儿。老婆子呀，老婆子庄主，谢飞，见张元秀，只觉得塌了天哪，塌了天哪！我的老伴儿呀，我的老伴儿呀，不是，那你上的他们唱的标枪一出，都让你抓起了，起鸡皮疙瘩。对呀，这些都是。悔不该，清风亭上把这奴才奸，哎呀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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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的弟子们都没有这个爆发力，真的呀，那没有没那没办法啊。悔不该，我这清风亭上又让他母子来团圆，倘若还是跟着我在，怎会变得灭绝人性无心肝？悔不该，清风亭上今日又把奴才奸，哎嗨嗨哎，认什么字来续什么缘，盼他做的什么狗官？我的老伴呀，我的老伴呀！啊啊！你不伤心，你不哭都不行，真的，你不哭你不哭都不行。真的，我觉得我们应该现场所有的观众朋友们，用热烈的掌声向李书建老师致敬来。李书建老师唱低嗓的时候，我鼻子一酸，眼泪就掉下来了。我注意到了台上的
东东，我们主持人、评委、观众，很多人都在抹眼泪。我想，眼泪就是对李叔建艺术最好的褒奖。再次把掌声送给李老师。其实，包括各位评审，谢谢，其实我们也想，真的想听听各位评审看完李老师这个表演之后哈，有什么想讲的？我，桂娟姐先说吧，好不好？我让李老师给我唱的泪流满面。我觉得一个艺术家，他没有穿上剧中人的服装，没有在那特定的场景下让我从头看到尾这出戏，能在一段唱中这么快地把我吸引住，我觉得李老师您是豫剧史上的一个奇迹。舒建老师为啥成功？因为他在用生命歌唱。第一个感动是被李老师的艺术感动，第二个感动是被李老师的真诚感动。当自己的学生演唱完这一段以后，肯定有一点点瑕疵，那么李老师非常不客气的、非常坦诚的，在这样一个大赛中把这个艺术再一次展现在观众朋友面前。李老师是不怕出丑的，实际上李老师演得越好，越会感觉到自己的这个学生东东在有一些表演上还有一点点欠缺，继续努力坚持下去，好不好？东东，好，谢谢老师。好，谢谢思涛老师，谢谢。师傅领进门，修行靠个人，好好跟着李老师学习，同意学习做人，加油加油。希望李老师，谢谢李老师，谢谢李老师，谢谢谢谢谢谢李书建主席。这个一句唱腔不带服装啊，没有穿上戏装就能把人的言论唱出来，这要功夫嘞。这真的，这真功夫。整个我这个徒弟啊，就是因为几个都没有把真正的这种用真情实感能打动观众，因为现在都达不到。为啥今天我要唱一段，唱一段叫观众感受感受，叫你感受感受，不要想着我非要拿到什么成绩是吧，什么都要面对观众。哦，唱的好就是好，不好就是不好。你什么时候能唱叫老百姓给你打满分，你就成艺术家了。那你预判一下东东这次能得多少分，能不能得第一？得不了，得不了，得不了。我说今天杨帅学这个学生表演很好，今天表演很好，东东还是三四名就可以了。三四名，东东要继续加油了啊！好，谢谢。因为这学生们他老唱不到位的。今天让我们享受了一下，就是什么？都是大家呀，别人就唱的就老师的感觉真是到位，祝贺祝贺，谢谢谢谢，太棒太棒太棒，真是不错。吴森药业冠名李远春，名师高徒总决赛。欢迎朋友们回到由吴森药业冠名播出的李远春名师高徒的第六场复活赛，我们的节目也得到了金星新一代和小刀电动车的大力支持。那么今天呢，还有最后一位选手，就是来自豫剧名家王红丽老师的高徒周红梅，来有请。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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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别加了，再加帅学紧张了，不加了。帅学没问题，帅学今天很淡定。周红梅呢，我觉得她在第一场的时候她还是有点紧张，唱了中间的以后她才感觉进去。刚开始的时候感觉因为两分钟嘛，就感觉他刚开始没有进入。当时上场有些紧张，然后下来老师说了，哎呀，开始有些紧张，发挥不是太好，就是眼睛用的不是很好，老师各个方面都指点了吧。参加复活赛，他拿的是这个古装戏，就是五凤岭作战。这是一个飒爽英姿的女英雄，首先扮相特别威风，唱腔呢也是我们豫剧最传统的老腔老调，和风雨行宫是完全不同的两个造型，两种人物，所以说我希望她在复活赛中能够发挥她的正常水平，能够取得好的成绩。我这一次一定会好好表现，争取拿到好的名次。我把眼神亮出来，第一场就看着眼睛不行嘛，对呀，没眼睛，所以说这一次尽量的一定要把眼睛。加油！他真是不行，那下功夫了。
走在正当中，旗杆之上那个红领国，那一圈一圈都追着红缨，红缨本是四线作定，那四线下边儿这个阴领刮呀刮东风啊，刺啷啷响，刮起西风叮铃铃铃叮咚，刺啷啷啷响啊，叮当啷铃叮咚，刺啷啷啷叮当铃咚，它个恁好听，声啊声似那四零二大叉中。媳媳妇儿叫公婆的头一声那个呀，声音是吧？它没有国度。俺一不吐官，二不求风，不吐官不求风，俺只为民太平，杀贪官除恶霸，光击众百姓，扫匪盗，斗强梁，为民把元神，保定了上落一代世道安宁，保定了上来上往你这难更，军风起争，军纪严明，散呀散干气呀，散干气调动了满山喽啰兵啊啊哼啊啊啊，好，谢谢。哎呦，红梅啊，今天给你配戏的都是你团里的姐妹吗？是的，是的，是我团里的姐妹，经常在一块儿，就像一家人一样，特别亲。哎，你看这个红梅今天这个说话的状态哈，我能感觉她好像比第一次来参加比赛松弛很多，松弛很多。在第一期播出之后，然后我们第二天就下去演出了。当时我一上场，我愣了，下面都在指指点点。他为什么指指点点啊？不是李艳辰吗？李艳辰上那个命是高徒周红梅。哎呦，咦，这女人唱的可像王红丽老师了。天啊！当时他一说这，我都差点忘词儿。平时演完出啊，就很多观众啊都到这个后台呀、啊，然后找我签名啊，有的拿手机给我拍照啊。然后那天晚上呢，红梅我们俩也是一前半场后半场。然后呢，我就在那儿，正卸着妆呢，看到来了很多的观众，然后我就很高兴，哇，我说啊，你们来了，我就想人家来找我呢，接着说卓红妹给哪儿来，这是我说这徒弟摊上大事了，这是最出名了。哎呀，以为这老师一下说以为所有的这观众来找他呢，对，我都希望这所有的观众都通过梨园春吧这个平台能都认识他们。现在确实应该推推年轻人了。始终看豫剧，没有见过扎靠的这种唱法，这是我今天第一次看到扎靠的这个女生在这舞台上。哎，对，已经六场了吧，唯一一个啊。哇，天哪，扎靠的感觉怎么样？唱着，感觉特别有信心，因为我告诉大家，这是我老师的私房香，让我拿出来让我穿。对，特别感谢老师。这是我98年去台湾演出，专门在北京戏装厂定做的一身靠。天啊，对，这今天老师今天全都带着老师的一份力量在演唱啊。哎，再加上我觉得红梅今天在上场的时候她特别有底气，因为她的老公和她的小宝宝都在下边第一排看着。来，哪位是啊？妈妈真棒是吧？我跟你说，所以她今天这扎着靠这感觉唱哈，明显带着一家之主的感觉唱的，所以都特别自信啊，很有这女帅的这个风度。来，我们也听听三位评审的意见。今天看出来的，所有的老师都把自己的看家本领和自己私房的东西捐献出来了。好像听似很平常，他穿的我的服装，其实啊，在我们这个艺术界戏班里面，这都有很多规矩的。角儿才有自己的私房服装，我们做衣服，领子后面都有我们的名字，是根据你的条件来定做的，别人是不许穿的，尤其是老师的服装，有很多人向往了一辈子都没有这种福气。我觉得今天红梅还有刚才李淑金老师等等都把自己的私房的服装让学生穿，足以证明对我们这个比赛的重视，而且对学生的爱。你们俩的名字就有缘分啊，红梅红丽，
因为你老师王红丽就是演《铡刀下红梅》享誉全国的。好，这个真的红梅特别好。你看儿子在这儿，儿子那个跟妈妈那个缘分，那个你刚才一唱下来以后给你招手，儿子那个笑的灿烂，我就是一个感觉，幸福。唱的好不好，孩儿说了算。好吧，谢谢范军老师。来，金涛老师。上一期呢比赛的时候呢，你的师姐还是师妹我就不知道。师妹。师妹。王米。哎，她进入了决赛。前四期呢你的老师都没有进入决赛，学生。那么当时就曾经我就说有没有更好的学生带来参加比赛吧。但是你的老师说不，我就要把这些跟着我一起下乡演出的孩子推上梨园春，我宁可拿不到决赛的名额，我也要用他们，因为他们平时跟着我一直在乡下演出。我觉得这是老师的一份情，也是对你们的一份感情，是一份感谢。同时你今天说你下去演出，很多观众都认出了你，我特别为你高兴。一个演员当观众喜欢你的时候，你就摊上事儿，你摊上好事儿了。好吧，谢谢孙涛评委哈。真的是这样啊，观众喜欢你，你就摊上好事儿了。我相信我们每一位年轻的演员在这个舞台上一定收获到了名次之外的很多东西，祝福你们。好吧，谢谢好，也谢谢梨园春。好谢谢。让我们稍微的轻松一下，我们来抽取一下今天的现场的幸运观众。来，我们一起看大屏幕。五四三二一停。六排三十号哪一位？看一下这个奖品。哪位？六排三十号。六排三十号。这位朋友将获得由“鲜香味浓更持久”大乔基金武汉亚太调味食品有限公司提供的手机一部，同时还将获得脆酥香薯天方，吃天方味真香，天方食品集团提供的礼品一份。同时您还将获得由金星新一代提供的一份礼品，恭喜这位朋友。我们所有六排的观众都有一份礼品，大家都将获得由鲜香味浓更持久大乔基金武汉亚太调味食品有限公司提供的梨园春精美卡通扑克一副，同时还将获得梨园春精美画册一本和金星新一代提供的礼品一份。我们所有的一竖排的观众也有一份礼品给大家，大家都将获得由脆酥香薯天方，吃天方味真香，天方食品集团提供的水杯一个。欢迎朋友们回到由福森药业冠名播出的梨园春名师高徒的第六场复活赛，我们的节目也得到了金星新一代和小刀电动车的大力支持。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告诉大家，我们名师高徒的半决赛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那么今天我们的复活赛到底哪一位高徒可以得到今天最后一张决赛的入场券？我们掌声有请所有的高徒闪亮登场。来，帅帅，你拿住了，你的徒弟第一名。客帅学校请定了，不拿第一他是不罢休的。何况今天他的学生发挥也确实的很到位。好，现在我们首先请现场的观众做好准备，你们每人的手上有一分的权利，你们根据五位选手在今天复活赛中的表现，可以把你们手中这一票投给你们认为今晚表现最好的高徒，请大家做好准备，请打分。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现场观众分值的排名。好了，那么排行在第一位的目前分数是425分，那么最后一位目前分数是320分，这个分数将来还会有更大的一个变化。哎，第二名394分和第一名差了几十分，啊，分数差距很小。哎，所以接下来我们三位评审的投票就非常重要了，每位评审有一票的权利，每票是100分，请我们的评审投票。
好，朋友们，现在我手中拿的就是三位评委老师的最终投票结果。那现在呢，为了保证公正和公平，我需要几位监票人，谁愿意来举手告诉我？来来来，有请有请。现在呀，无论是舞台上的主持人，还是第二现场的各位老师，还是各位观众，他们呢只能够看到分数柱，所以咱们几个人就特别的幸运。往这边看，电脑屏幕上每一位选手的得分呢都特别的明细，对吧？所以你们自己支持谁，一定要学会保密。好，首先我们要看的是孙涛老师支持的是喜欢他吗？可以。你呢？好，我觉得也是意料之中哦。请叠加孙涛评委的分数。好，可以啊，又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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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敌，这不好说，不好说啊，这现在。他今天的发挥是很出色的，他的声音条件很好。第二位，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刘桂娟评委支持的是。怎么样？可以。觉得他刚才表现怎么样？非常好，非常好，确实。绝对好，那也是他应得的。接下来我们就一起叠加刘桂娟评委的分数。我开始支持的就是这位选手，最后你是众望所归，观众给他的分数是最高的。范军评委支持的是。只想说一句话，英雄所见略同。好，请叠加范军评委的分数。那不一定，那没先命的。这个徒弟呢，身上有多才多艺，发展的空间非常大，而且是比较全面。我们来看一下叠加了三位评审分数之后最终的分数排名。现在排在第一位的这个分值直线的上升，725分，紧随其后的394分、373分、335分，第五名320分。现在这个舞台上的这个排分啊，可以说是第一名，远远超过了其他所有的选手。那么到底这个第一名，这个遥遥领先的他是哪一位选手？这样哈，我们请朱冰呢首先就为我们宣布第一名。好，获得梨园春名师高徒复活赛第一名的是刘佳伟。哇，祝贺祝贺祝贺，谢谢，搭上末班车了啊！谢谢，末班车终于搭上了。谢，不是，我跟你说，不容易啊，这个零点吃出劲了啊，是吧？零点吃出劲了，没有变。首先，我们在这里要祝贺刘佳伟，当然我们也要恭喜杨帅学老师哈，再一次恭喜刘佳伟和杨帅学老师。我们三个评委都同时投给了一个人，这在前几期里是没有的。就是我们也有义务啊，就是支持徐静。发现一个唱丑角演员就特别不容易。如果说这次大赛里边如果说没有了曲剧，我认为是一个遗憾。说心里话，这一场他能够复活，我感觉很惊喜。虽然下一场比赛我也很担心，但是我不会让他看。少妇有在我徒弟中间啊，年龄比较大，虽然没有年轻人有魄力，但是他的唱腔很有优势，我很有信心。在总决赛中，我的弟子年龄是最小的。不管拼过拼不过，我们一定能够打出小皇后的气势。王丹虽然进入了总决赛，能不能拿到冠军，关键还在于最后她的拼搏。我心里是蛮紧张的，但是呢，也是很有信心的。我有两个弟子进入了总决赛，所以我认为可能夺得大奖的几率比较高。尽管如此，我们还要积极的备战。亲爱的朋友们，下周同一时间，我们梨园春就要为您呈现名师高徒的总决赛。在总决赛上，五位名师将为他们的高徒助阵比赛。下期决赛我们再见。好了，观众朋友们，下周梨园春不见不散。